Hello， 我是史瓦楼。我们下班回家最放松的事情就是吃喝着美食，再看我们喜欢的影片，这就是生活中的小确幸。最近我们入手了山水的 4K QLED 两指智慧电视，用相对亲民的价钱就买到，真的是非常值得入手。让我们来分享这台电视的实际表现如何吧。下定后会有专人与我们联络，并赠送基本安装。我们有加购壁挂，需要另外收费。在约定的时间，他们会把电视搬到家里，并安装好壁挂，再做测试，还会指导一些基本的操作。有任何问题都可以询问他们，他们都会很有耐心的指导哦。山水这台 4K QLED 支援 4K 超高画质，并且以领先的两指技术提供我们绝佳的视觉饗宴，还有超过10亿种的丰富色彩。另外，它还获得了 Dolby Vision 的认证。现在许多的影音串流平台的影片都有支援。我们第一次使用这台电视观看影片，完全被细腻的画质以及鲜艳的色彩给震撼到。不管我们是看电影还是看旅游照片，所显现出来的画面都很鲜明，细节也更加清晰，不得不佩服山水的 QLED 两指显色技术。另外，它还有内建光源感应器，可以侦测环境亮度，自动调整画面明亮及对比，让我们观看更加清楚及舒服。下午的时候，阳光会整个照进我们家客厅，但是我们观看电视画面时，丝毫不会受到影响。所播出的画面依旧鲜艳生动，加上本身还有舒适护眼模式，就算长时间观看电视，也能让眼睛比较不会疲劳。山水 4K QLED 的音效为 Dolby Atmos， 能够模拟出立体环绕的音效，让发出的声音更加浑厚有力。我们在看电视或是播音乐的时候，就可以感受到音质的提升。看电影的时候更是震撼，尤其是米爸看好莱坞的动作爽片时，效果更是绝佳。山水 4K QLED 有经过 Google 认证，并搭载最新的 Android TV 11智能系统，可以直接透过 Google Play 商店下载各种正版应用程式，而且内建 Netflix、YouTube、Premiere Video 3种大家常用的影音平台。遥控器上方还很贴心，有快捷键的设定，只要一键就可以直接开启，超方便。像我们家最常使用的程式就是 YouTube， 使用遥控器上面的快捷键就能快速进入，而且它使用4核心处理器，因此在切换频道或是开启应用程式也不会卡顿，反应相当流畅。山水 4K QLED 有搭载 Google Assistant 语音助理，按下遥控器上的语音助理键，就可以用声音去下关键字，像是搜寻频道、影片或是资讯都非常便利。这项功能可以让长辈更方便使用，连米宝都会用语音助理键去搜寻他想看的频道呢。山水 4K QLED 内建 Chromecast 的无线镜像功能，并且支援 iPhone 及 Android 手机投放，甚至连平板或笔电也可以分享画面，就能享受电视的高画质及大萤幕了。米妈可以直接用电视检视我们拍的照片，甚至用来修图。电视画质细腻程度不是笔电的萤幕可以比拟的。这台有超窄边框设计，让萤幕几乎满屏，可以让观看画面更加开阔。另外，遥控器上的 CC 按键可以快速开启 YouTube 的 CC 字幕。电视内的装置偏好设定能针对图片模式及音效方面去做不一样的调整。自从换了山水 4K QLED 两指智慧电视后，家中整个影音视觉效果都提升了，不只在观看影片的视觉方面有显著的提升，连播音乐的音质也呈现得很清晰，能以平时的价钱就拥有高画质、高音质。山水这台 4K QLED 的性价比真的很高，所以如果有考虑买新电视的朋友，相信这台山水 4K QLED 两指智慧电视绝对是你最佳的选择哦。